普京在讲话中指出，现代化的高效的陆军和海军是俄罗斯国家安全和主权的保证，也是国家稳定发展和未来的保障。因此，俄罗斯将继续把加强国防能力作为优先事项。普京称，俄罗斯将继续为部队配备最先进的装备，包括新的攻击系统、侦察和通信设备、无人驾驶飞行器等。陆军、海军和空天部队的先进武器正在逐步投入量产。普京强调，俄罗斯将一如既往地加强三位一体核力量。首批新型重型导弹萨尔马特发射装置将在今年进入战备执勤。俄罗斯还将继续批量生产匕首机载高超音速导弹，并将开始大规模交付锆石海基高超音速导弹。普京说，在北风之神 A 级核动力潜艇亚历山大三世皇帝号入列后，现代武器装备在海军战略核力量中的份额将达到100%。未来几年内，还将有3艘该级别的战略核潜艇入列俄罗斯海军。